門旅遊記嘅周耀輝先生負責演繹嘅，掌聲歡迎兩位。
親彈出第四句啊！先生可還記得？記得，請讀，請聽啊！留得熱命萬古揚啊！哎，石中有美玉，先生果然是知音。專從舟中一句柔情啊，多謝柔情情。在那心鮮活風野遊，金風裏幸有知音，主到頭。我自慚也自羞，願君清輕易超醉。
你可知魂不生啊！可奈我生白風啊絲，才足
尋音知呢？好啊！一後年齡妙韻，善平生大幸，求也不得，定必宮廷啊！請多指教。宮廷啊！
如意手，開闊天涯琵琶勾。悲眼底，分離之後會經誰流江頭？千里還是憶南亞洲。你貌似影野冷，連長日野久，心痛悲緒共離愁。此一那別，欲會再難求。風如孤雁淚寒洲，仿如孤雁淚旁岸洲，淚寒洲。雲夢渡關河，思溫情萬縷。只見波濤起白鷗，雲水浩茫煙雨悠悠，可否相期放聚首？就盡明年中秋月餘之夜。靜